微笑老萧与民有约，下乡宣导列车于9月17日前进第10站台北县市，听取基层民众对国家的建言。当天上午，副总统萧万长在行政院政务委员曾志朗、文建会主委盛智仁、台北市长郝龙斌以及中华民国建国100年庆祝活动筹备委员等人陪同下，先到华山1914创意文化园区举行台北市的座谈会，并宣布愿景台湾100年之约，转动台湾向前行2项建国100年主题系列活动。副总统一行人于同日下午至莺歌陶瓷博物馆举行台北县的座谈会，会后在台北县县长周锡伟等人陪同下参观莺歌陶瓷博物馆，见证台湾陶瓷工艺的进步与创新。文建会媒体公关组台北报道。